桃花心木了哈，大叶桃花心木的幼苗，大叶桃花心木，大叶桃花心木，桃花心木的幼苗，桃花心木的幼苗，桃花心木啊，用那个你看这个特大号的矿泉水的容器，你看，然后其下面那个大水管这么粗这么长，如果水分过多土过湿的话。就可以提供这个桃花心木根向下生长的空间。